车开到了现在这个地方，有一条这个从山上流下来的像泉水啊，还是这个冰山水啊。然后我身后呢有一个当地的这个3轮车在这儿停着，前方车辆能不能再往前开过去不太知道啊，要上前面去看一下。也不知道今天能不能找到这个卡青冰川。冰川呢还是进了西藏之后呢路过了几个，但是有的是收门票，有的是因为露营的各种关系吧，也没有机会。希望这个冰川我可以顺利的找到。哇，这个水很清澈呀！就这一段河道，这个石头有点太大了，应该过不去。那上的时候是一个斜坡，应该还好一些，但是往回的时候，这个石头是个太难的问题了，所以也不敢冒险了，就得背着书包从这个地方开始往山上走。考验最大的就是前方的这块大石头了，看看能不能过去吧，试一下。最终后边的这个轮子卡在这块了，走不了了，还没有到这块大石头上面呢，还没有碰到这个大石头这儿呢。往后推指定就推坏了。那么一大块石头终于被拿出来了，建了一个树桩。走，咱们就出发了，西北方向。这是北。这又太急了，这也太热了，脱了一件衣服，进到林子里面可能就凉快了。正好把衣服扣在帽子上，这样可以防晒。哈哈，防晒全方位。视频前的朋友可以借鉴哈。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大门这儿了啊，这大门是用链子挂。这个门竟然是防止山上的作物被破坏，我还以为是防止山上的野兽下来呢，原来不是啊。这要是能作为我的脚力就好了，还是走吧，想太多了，腿着吧。哎呀，走了8个小时了，鞋都走成这样了，都开了胶了。你就给他俩脚一捆，俩手一捆，然后往肩膀上一搭。我是猪是吧？在这个地方有一片青稞地收完的，然后有一个小木房子，应该是主人在收青稞的时候临时休息的一个地方。这块有点遮阳光啊，有点阴凉，休息一下。这一坐下了，一会儿可能就不太想起来了，所以不能坐时间太久，还挺凉快。这个还可以。这大树好大呀，上面布满了这种苔藓类的东西。哇，看这，原始森林，脸已经热得发烫了。这个还有树荫遮着呢，现在这里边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凉快的，就是前方的那一段路有点太热了。继续前进。看不清。哇，这个树根把这个石头都抓起了，生生的抓起来了。这个树杈子太有意思了，它像不像一只手在指着？这个方向有宝贝。有啥呀？啥也没有，一堆枯树叶。